来继续来看疫情指挥中心的规定，除了酒店甲舞厅全面停业之外，只要是有男女在做陪的视听歌唱的音乐场所，无拢爱停业。台中市政府昨暝来稽查，发现一间猎人店无照规定，开出着第一张的罚单10万块。两个的男女都抄起来。警方伫暗时临检发现，讲这间猎人店内面唔来使唱歌，还有人陪酒，无依照规定停业。有男或有女陪侍，从昨天开始都必须歇业。那今天我们来这个场所，它有女陪侍啊，这个是事实是如此的。随来大批人马来到出名海派业者已经铁门拖落来暂停营业。另外，金枝坝本来2楼甲3楼要有营业的 KTV， 嘛因应中央宣布讲有人陪酒的都爱停业，所以讲无开门。其他的特种行业虽然不在酒家跟舞厅这个禁止营业的范围，但是只要有男女陪侍的也都不可以。市长罗秀燕表示讲，为找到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讲酒店、舞厅拢要停业了后，市政府先连续4天的暗时拢执行稽查，其中猎人店有人陪酒无停业，是台中市头一间被罚钱的业者，加上登记是猎人内面却会使唱歌违反规定，总共互人罚10万块。